大家好。我晓得好像早上有一堂是讲这个媒体人如何监督政府行政嘛，对吧？好，是不是这样？早上的课那个应该很有趣啊。那可是现在这个就比较麻烦一点，嘿，这个是比较严肃。那通常呢，严肃就是代表比较好睡的意思，好，这个没有办法。所以以后如果还有机会继续开这样的课程，我会建议说把它早上下午对调一下，可能效果会稍微好一点。好，那严肃归严肃了，那这个没办法，我的使命就是说我尽我的可能哈，把这个相关的这种国家政府预算的这种概念哈，想办法把它灌输到给各位的脑海里面，这样，这是我的任务。那请问一下，今天都是哪些州来的朋友？台北、台南、高雄，哦，都有了。好，就以前翘课的都在这里面就对了。哦，懂了。原来翘课这么多人啊，还满满的。来，我们今天的主题讲的东西，讲的是政府的预算。那政府的预算大概是干什么？就是说它的收入怎么来，然后支出怎么去，然后收支如果不够了该怎么办？大概讲的重点，架构就是长这个样子。可是，在讲之前，我们在讲，我必须要先介绍几个重要的指标。啊，这些指标我们经常会用到，不管也许你在电视上、新闻上面，或者是你平常跟人家在交谈，你可能都会用得到。啊，其实最重要的就是只有我们现在画面上看到的这个GNP 跟 GDP。哦，所以必须要先讲这个，否则的话今天就很难往下走了哈，因为那观念，很多都要拿这个当基准。那，什么叫 GNP， 什么叫 GDP 哈？这个看名词不太容易理解。我用比较简单的讲法来说明。我们要来看一个家庭，说衡量他的经济能力好或不好，很简单的就是说看他所得高不高嘛，按对不？看因兜有好嫁不？这是一种方式嘛。其实还有另外一种方式，就是说看他支出是不是很阔气。哦，那开钱啊，那开起来都是有那种很炫富的感觉的，啊，或者是说开的都是开的车、穿的衣服、住的都是豪宅等等，你可以看得出来说，这个人的经济能力是高的，或者是比较差的，啊，这个很容易理解嘛，一般家庭或者是一般个人是这个样子。好了，那你把一个国家里面的每一个人的收入，你把它加起来，加总起来，差不多就很接近，所谓的 GNP。我说很接近，是因为中间还有差距了哈。那不过大概已经差距不远了。我等一下会讲说差在什么地方。好，那所以这个 GNP， 大家可以简单的把它看成说所有国民。所有国民的所得，你把它加总了，大概就接近 GNP 了。这个 GNP 的 N national 指的是指国民的意思。那什么叫 GDP？ 那个 D 是指跟它的定义叫做国内啊，国内啊 ，domestic 是国内的意思。按照这个定义，就是说在你的国家里面发生的才要算进来的所得叫做 GDP。最简单的例子，因为我蛮喜欢那个看《时报》，昨天才看到那个王建民的新闻啊，他又到白话堆去了，很好。他在那边领的是美国薪水，那么他的薪水是算 GNP 还是 GDP？OK， 没错，因为他是 national， 是属于我们的国民，他就不算在 GDP 里面，因为他是赚美国，在美国赚的薪水。
反过来，台湾职棒里面的洋将，哎，他就相反，他算台湾的 GDP， 可是就不算在台湾的 GNP 里面。好，所以这是大致上是这个样子。那在做一个国家在算这个 GNP GDP 的时候，有很多很多东西它是算不进去的，比如说赌博啦、刮掉犯法的那种东西，好，那种它没算。我们的家庭主妇、家庭主夫，不好意思，你在家里不管你怎么辛苦，黑龙不省，因为什么呢？因为老婆的服务是无价的，他算不进去，他没有一个那个公一个公允的一个价格，没有一个市场的行情来去算他。其实这样算，这样说法我不太同意了啊。不过目前是这个样子，没错，就是说，只要是家庭劳务的，他没有算在我们的国民所得里面。那这个定义就衍生出一个比较有趣的现象：如果我们家里面都是老妈子一个人从上打理到下，他对国家的所得排水没有贡献，但是你如果去请一个家政妇来帮忙，那他就是对我们国家的 GNP GDP 是有贡献的。好，所以有一个说法，一个有钱的少东如果将来这个家里面娶了一个请了一个年轻的管家好了，小姐，如果将来他们结婚，这样的话对国家是损失，因为本来要算在国民所得里面的那块服务不见了。当他还是家里管家的时候，他对 GNP 是有贡献的，可是当他变成太太的时候，不好意思，就没剩了。好，另外这个还有一个现象，我们经常会看到我们周围的家里面附近的马路，今天挖明天挖，东挖一块西挖一块，然后奇怪挖一挖很快又给它补起来。好，那这个动作在理论上它是对国民所得是有帮助的，因为我们要付那些人薪水。所以如果你要创造一个国家的国民所得让它高一点，那你就请一堆人把东边挖在一块空地上挖个洞，然后再请他把它填到另外一个洞，就这样填过去再填过来，这样就会创造国民所得。好，因为你都要付他薪水啊，除非他是义务的，不然这个我记得我可能已经三十几年前了，在成功岭当兵的时候，班长跟我们讲，这个叫修补地球，这边把它补一补，那边补一补，这个是对国家的这个所得是有帮助的。好，那这个我正式说一下它的中文名字哈 ，GDP 叫做国内生产毛额，因为这上面没写，国内生产毛额叫做这是 GDP， 那 GNP 就是国民生产毛额。好，我们刚才举了一个很简单的例子，说我们一个家庭里面的所得高低，可以看他的收入，也可以看他的支出。同样的，一个国家，一个大的国家，它一样可以从这个两个面来看这个国家的 GDP 跟 GNP 是多少。这就是这一页里面讲的所谓的支出面跟这个所得面，只是不一样的地方是说，一个政府一个经济体一个国家，它的支出面，它的划分的方式是把它分成消费、投资、政府支出，还有出口减进口，它是把它划分成这几块。好，这个是跟我们一般，因为我们一般人的支出大概就是只有叫做消费嘛，去买东西啊，这是我们一般老百姓是这样子。可是事实上，你政府或者是一般民间还会有投资，政府自己也会有，这才大，这个才影响才重大啊，政府支出，然后出口减进口。好，那
另外一面就是从所有可能产生收入的来源，我们把它加重起来。我刚举例，只是举例说你一个人家里面可能薪水最多嘛，可是事实上，不一定只有薪水啊，说不定你做股票赚很多钱啊，开工厂赚很多钱啊，那个你跟人家租的那个厂房，你要付人家租金啊，诸如此类，这些种类虽然不一样，但是通通会总要分给某一个人嘛。你去租土地也好，你要付地主租金；你租厂房也好，你要付这个租金啊。你去跟银行借钱要付利息嘛，那他总是会分给某一些人嘛，最后总要分给某一些人嘛。啊，这些通通都是某一些人的所得，但是有两个东西不见了。这个叫做什么？税，还有折旧。税比较容易讲，税应该被政府拿去了，还没到老百姓口袋的。尤其这边讲的叫做间接税，间接税就是比如像那个货物税、关税，那个还没到，还没变成你的所得就被拿走了。好，这种是间接税，这等于说这一笔收入到。留到一半的时候就被抽走了。最后一个是折旧，折旧是什么东西啊？我们在公司在做账的时候，营业成本或者是营业费用里面都会有折旧。哦，你的厂房、你的房屋、你的机器设备都要摊折旧。问题是折旧给谁啦？没有，折旧并没有分配到什么人身上。哦，所以。这两块就是我刚刚讲的，你把每个家庭的所有的所得把它加总起来，差不多等于 GDP 或 GNP， 但是有个差距，其实就是差这两块。啊，不过我们一般的理解就是啊，大概差不多啦，意思差不了太远哈，就是把每一个家庭把它加起来啊，大概就会是整个国家的 GNP 或 GDP 了。这张表是我们经常用到的几个数据。那我每次在讲这张表都会举现在那个马政府他当初竞选时候的633啊，因为刚好蛮符合的，然后可以解释哈。不是说我非要这个拆穿他不可，那不过他刚好，因为这张表并不是我们特意做的，这张表是官方出来，他就已经长这个样子了。这是那个主计总处里面出来长这个样。所谓的633，第一个六是叫什么？那个8年之内经济成长要6%。这在哪里？在这里，经济成长。那他讲的时候应该是2008嘛，所以是差不多这个时候嘛，97年那时候。那这几年，现在大概4.1%、1%、2%、3%，要到6%，再等等看。第一个三是叫做失业率嘛，失业率这边没有。啊，不过现在最新的失业率大概是没有了，3.9几啊，3.8几了，最新的。啊？那为什么他不把它做得好看一点？如果都做假的话，我对啊，啊，为什么不把它做较水的？这他这当啊，已经被当成我这样，成好、哦、是啊，是哦，其实我没办法评论说啊是不是有作假了，这个恭喜仔哈，因为你如果说大陆的话，我相信他会作假的，中国大陆、台湾相对啦，我只能说相对还比较好。啊，但是我没办法去真正去理解的话，是不是他作假的程度到底高还是低了哈？现在失业率
从今年的1月到最新的6月吧，平均好像已经低于4%了，好吧，3.9几还3.8几啊，哈。那重点是这样，他在2008讲的时候的失业率也才4.1多啊。那个时候4.1多，现在还才低于4一点点，好，那所以失业率不用在这个表看的了，反正也是很困难。还有一个山，最后一个山叫做什么？国民所得要到$30,000，那看这张，在这里，他讲的时候是1997年15,000块，意思就是说8年之内要翻一倍，对吧？变1.5万变3万嘛，啊是不是？加一倍，啊加一倍，8年多一倍，一年的成长率，有人算了9%才能够做得到。每一年哦，8年之内每一年都要9%才能够达得到，啊，这样子一推就知道了，是不是在骗我们呢？这个怎么可能做得到？你8年还剩几年，然后每年要9%，怎么可能？这个有9%吗？离太远了啦，啊，离太远。哦，所以啊，这个表其实重点还是在于说，我们常用的这种指标。让大家了解一下这个概念。今天的新闻还昨天的新闻，才有讲到平均每人 GDP 啊 ，GDP 就是他把人口数再一除哈，除下来就平均每人的 GDP， 今天应该是今天的新闻吧，今天见报的吧。他说我们在国际间哈，世界银行吧，那个国家大概将近200个。我们的排名大概是几名了？27名还多少名？其实还不算太烂，他报纸的标题是说还算前段班了，因为200个国家里面，他好像排27啦，台湾的哈，还27。这个是我好像是应该是今天看到的新闻了。那如果今天上完这个课之后，各位会知道说。你看到这种所谓的好或不好的比较，新闻上面看到说啊，我们台湾这个不好，那个不好，这个好，那个不好，啊，我今天会很多地方都会重复说，哎，这样子看就会比较好，那样子看就会比较不好，最后会有个结论出来，你高兴怎么看怎么看啊。好了，现在我们真的要看预算，这个是最开始麻烦的事情了。什么叫预算？政府为了推行政务，达成施政目标所设定的财务计划，这是开宗明义的定义。财务就是收支，还有啊，收跟支如果不够的时候该怎么办？就是去掉头寸嘛，借钱啊、哦。所谓的预算就是做这个事。那政府部门那么大，国家体制那个从行政院底下那个部会很多嘛。现在到底有多少我已经搞不清楚了，以前最简单的叫8部2会，现在不止了，然后好像最近还要再改什么行政院组织法，要改那个部门齁，部会要改齁。那不管这么多的部会政府单位里面，我们大致为了要编预算了，从预算的角度看，我们是把它分成两大区块，因为它性质不同。一种是说你要推动一般的事务跟施政计划，简单讲就是说，像我们去什么市公所、区公所、行政中心去办，迁户口、办结婚等等的，像那种你看到的公务员，那一种叫做一般政务，那这个叫做单位预算。另外一种简单讲叫做国营事业，国营事业也是政府出钱去做的。我喜欢把它比拟成是像小三的地位差不多一样。那他们编的方法，他们编预算的时候是叫做附属单位预算。至于什么叫基金，这待会再说。我们先有个概念，预算在编的时候是有两大区块，先分成两大区块，一个是一般的政府机构叫做。
单位预算，另外一种是叫做附属单位预算。那附属单位预算大概国营事业为大宗，但里面有一些像学校啊，这个它不以营业为目的的哈。那这个，但是它也都是附属单位预算，因为它这个都不是一般的政府单位。哦，又不理我了。糟糕了，哎，又活了，哎，不会吧？嗯，没电。没电。需要下一页，这个啊对，这个这一页是让我们对政府的规模，到底我们的政府是大还是小，从这地方可以看出这个感觉啊。我们偶尔也会听到人家在批评说啊，政府官雄贼，东管西管，不该管的。该管的不该管的全管了，或者是说啊该管的不管啊，不该管的管一堆。那其实是有方法来说来看说政府到底管的多还是少的。最简单的方法，你看他的政府的这个支出啊，占这个国内生产毛额。什么叫国内生产毛额？记得吧 ？GDP， 刚才才开始才讲而已，只是他有时候用中文讲，有时候是英文缩写。用这个，你不管这个是各级政府加起来，这个是中央政府，用这个比重，你长期来看，如果它的比重是越来越高，那你可以断定这个国家的政府规模越来越大，管的事情越来越多。如果不是，那就表示还好。我们以这个数据来看，其实还真的是没有像我们想象中的越管越多，其实反而是越管越少的感觉。好，那当然。管得多管得少跟管得好不好，有没有浪费，这是不同的事情啊。今天没有去还没去谈这个有没有浪费这件事情。我们管它现在的规模大还是小，其实从这个数据看是逐渐有点逐渐下降的味道。现在台湾中央政府 一年花多少钱？1兆7、1兆8，兆税入1兆7，税出1兆8，中间的差额叫做什么？财政赤字。财政赤字就是这样子来的。你当你的税入比这个税出不够的时候，不搞啊，那就是叫做财政赤字。那财政赤字怎么办？救急，底下就要去借。所以这个一定要上下要平啊，反正他总是要借来要补到平。好，这是。政府做事的一个原则，你不管怎么样，你就是要有一个法律的依据。那这个就是你即使是借钱干什么的，这通通都是要在跟预算是有关的，因为预算其实等同经过立法院审核之后，预算会等同于法律的概念的。政府只能按照你通过的预算来做事情，所以包含借钱，通通都是要编在这里面。那我们这边先有个概念，就是说。我们现在政府的收入支出大概一年1兆7、1兆8，接近2兆这种概念。然后赤字是多少？1200亿。去年101年2000亿。102年决算1200多亿。我们等一下会有一张，会有一些附表。来看一下历年的情况，我们先做一年，我们大概有个感觉就好。他又不理我了。哦，有，收拾好，好，又可以了。那同样的，
我们先对我们政府的主要收入一样有个概念，税入政府的收入啦，主要从哪里来？课税，我们大家每一个人交的税就是我们政府的主要收入来源，先有这个观念就好。支出啊，政府钱拢开去对去，主要花到哪里去？我也不能否认，好，因为他每个月都要领薪水，然后明的暗的，哎，这事实对，所以我说我没办法否认，啊，只是那个算是应该没有算在那一块，不晓得怎么算，哎，有算在 GDP 里面，因为它是属于 G 的部分，刚才那个政府支出的部分啊，我们讲说你从收入面你可能抓不一定抓得到，暗卡没，你不一定会，哎，昨天那个。昨天是不是那个放在家里面用那个盒子装起来那个？哦，鬼行为那个用好大的箱子装了好几亿现金那个。对，重点是说，我要表达的重点是说，你从收入面，他可能账上看不到，对不？移动黑底下熊啊，哦，几熊公哎，我很羡慕嘞，我。哦，那个事情不要羡慕比较好了哈。我的重点是说，他可能账上明的你看不到，没有这笔钱，可是你在支出这边，哦，可能就会被算在我们的 GDP 里面，啊，哦，你那个回扣，除非源头那家公司给你回扣，那家公司他也做假账，除非啦。哦，否则他应该会有一个名目是某种支出啦，哦，他可能不会讲这个是给某某人的什么什么，应该不会这样列嘛，哦，回扣支出，告你们哪家公司有这样子列的告诉我一下。他不会列成回扣费用或者是回扣支出，他可能用别的名目。好啦，只要是他这个支出端，其实他是可以被最后会被归到我们的 GNP 或者 GDP 的。哦，所以为什么一开始讲的时候会有两个面来衡量你的所得啦，哦，就它是有用意的，不是青菜公共的，哦，其实还不止两个面来讲，实际他们在算还会有第三个面，那可是那不比较没那么重要。好，讲远了，我们的那个这个社会福利支出，各位有个概念，我们现在的支出，政府支出里面是社会福利支出最大。社会福利支出是什么东西啊？健保就算了。好，那种各式各样的老弱妇孺那种扶助救助，通通都算社会福利支出。啊，哦，这个是我们目前从好像101年开始，这个社会福利支出就赶过其他的了。好，先有这样的观念就好。这个有一个比重，刚讲了税客收入，租税的收入是比重多少？74.5%，占政府收入几乎75%。然后社会福利支出占了22%。好，其实这一页没有什么特殊哈，金长门跟那个金长门资本门，他这个是说你预算编的时候，你的经费，哎，长短期的经费要分得很清楚，好，我们一般在做公司理财的时候，公司财务管理的时候，也会有所谓的资本支出嘛，好，政府也一样有，他的目的是怕你，比如说以短止长，哦，类似这种，这个其实会造成所谓的流动性的问题，哎，有时候会周转不灵，就这样来的，哦，所以一般公司如此，政府也一样，不可以
挪来挪去，你短期资金你就用来短期用，长期资金你就用来长期用，概念一样。这边的金长门就是说一年之内大概会花掉的，或者说一年之内你收得到的啊，大概就叫做金长门。资本门就是资本支出了，也就是说它这个支出你花下去可能都是效那个效果会呈现出很多年都会有这个效果。你盖一条马路，盖一个厂，那个什么区啊那种的，啊、哦、那种都是很多年的啊，那种的你就要用资本门，同样的那他的收入你就要用资本门来配他，概念是这样。讲这个重要名词之前，我必须要翻到最后面有三张那个附表。那因为我很担心，我按一按哦，有人帮我按的很棒，我怕我按一按他又按不动了。哎，好，附表一、附表二，刚才有看到往啊，好，来，哎，这个其实。这是多少页？小页嘛，53页。你们好像在17、18吧？啊，对不起，二十七。这张表哈、哦，其实就把我们所谓的预算、政府的财政在搞什么东西哈、哦，大致上已经大纲已经就看完了。我刚才有解释过，哎，讲收入，讲支出。然后收入支出不足的时候叫财政赤字，啊，赤字怎么办？就要去借钱融资调度，啊，那融资就是有还的有借的，啊，就是整个表大概就是我们所谓的那个啊政府财政的状预算，啊，政府财政收支大概就是做这些事情。然后这张表我要提醒大家的是说，我们看一下财政赤字。其实看起来这几年是越来越糟糕，财政赤字都是2000亿、1000亿、2000亿，哎，好像是也是这几天吧，我还看到新闻，那个财政部长来讲说我们明年的预算，因为我们今天讲完后面会讲到说我们明年度的预算现在的进度在哪里，大概会知道他要送立法准备要送那个立法院的哈，那财政部长出来讲说明年的预算应该会好一点，那个赤字不会再增加，哦，但是可能还是蛮大的啦哈，啊，因为他预估明年的可能啊经济情况会好转一些，他的收入会多一点，然后他支出再少一点，啊，所以他说好像这个赤字不会爆表了，不过看起来，我们从这个长期的数据这样看，其实是，这赤字很难看，财政赤字真的很难看，越来越严重。这个是收入的部分，税客最大宗现在是74.5%，我们这张只是看一下，其实越来越大的比重都是来自课税的收入，哦，这个是我们需要一个观念，你除非改变它，在还没有改变之前。税收就是我们政府收入的主要来源。好，支出，长期来看，这个叫社会福利支出，本来16、17，现在23、22。哦，那也许跟选举有关系吧，选举多了，那他们总是喜欢开。支票嘛，啊，应该说证件啊，不要说，反正他会开很多的选举证件啊，每一个都要花钱。那尤其这种福利啊，哈，福利是大家都喜欢的啦。那可是支出越来越庞大，相对的比重是越来越高。可是，跟我们的那个叫做什么 GDP、GNP 经济发展最直接的，应该是所谓的。啊，经济发展支出啦，这个比重其实没有增加的很明显，
好，就是说对经济成长，我们刚刚讲那个6%啊，好，一开始我们就把它稍微酸了一下哈。可是你从这个预算的这个吧，从财政的那个预算数字来看，好像感觉不出来他要去拼经济，反而他要去拼的是社会福利。另外，我们要再来看我们的教育，没有人会否认教育支出是最重要的，对一个国家的长期发展来讲。可是我们也一样，都没有说好像越来越大众感觉没有，顶多了不起就持平在这个地方。争议比较大的国防支出其实也都持平。好，那从这个表，从这几个表，大家可以知道我们现在台湾政府的财政状况大致上的样貌是长这个样。好，再来我又得要回到刚才那个是page 18吧，再往前，再往前一页，好，这个地方，好，谢谢。来，这个小页码12页，小的页码12页。这边几个名词讲一下，概算，顾名思义，大概算一下，叫做概算。啊，这各个单位自己先粗略的算一下，就叫做概算。预算案。还没有经过立法院的，没有经过那个立法程序的，就叫做预算案，啊，立法院审完了就叫做法定预算，然后再来分配预算，这个名词看起来不见得容易懂，我解释一下，你从一个政府的角度，这个很重要，因为我们刚讲，政府的主要收入是来自税收，对吧？好，我们交所得税。一年交几次啊？一次，公司好像还有暂缴，两次，顶多是这样。那公务员每个月领薪水，那他总不能等到税收我们缴税他才领薪水吧？那不是完蛋了吗？他可能半年才能领一次薪水，那不得了了。好，所以在做预算支出的时候，其实也要先想好，就是说各个单位每一个月或者每一季你要花多少钱。要先把它分配好，然后你将来收入，我们台政府单位来讲是主计处嘛，哈，那个叫做管这个叫做什么？那个国库署会管这个收支调度，主要是财政部啦，哈，那是里面的国库署，那它会有一个收支调度的这个动作，它会安排。总收入这么多啊，他因为不是每个月都有，那所以可是我们支出又每个月都要支出，所以要先讲好，要先设算好每一个月或者每一季各个单位是要花多少钱。这个时候管收入的人才有办法去把它调，把它挪成收跟支可以互相的配合啊，如果配合不了那就麻烦了啊。所以分配预算的意思就是说。你每个单位每一个月或者是每一季你要支出多少钱要先分配好，这叫做分配预算。税入税出讲了好几遍，税入反正所有的收入叫做税入，所有的支出叫做税出，那然后收税入税出中间差异和这个财政赤字不足的叫赤字啊，赤字怎么办，就要去借钱，所以借钱的部分不算在税入税出，因为借钱是两个的差异才有这个举债的这个问题。好，大观念是这样。好，现在更麻烦的来了，这个时代，基金，前面有提到预算编预算的时候是分成两大种类，一个叫做单位预算，另外一个叫做附属单位预算。那刚才的分法
是说啊，一般的政府机关我就用单位预算，国营事业就用附属单位预算，刚才是这样分。那可是实际上他们在做账，政府要做账啊，政府会计啊，那个是有账务的，他们的账务一套账就叫做一个基金，这样比较容易理解了，不然搞不清楚他那个基金是什么意思。把基金当成是一个会计记账的方法，或者是记账的模式都可以，反正就是一套账就叫做一个基金。好，那政府总共有几套账？至少有两套嘛，因为刚才讲的有这个叫做单位预算，一个叫做附属单位预算，至少你就可以分得出来，里面至少会有两套账。好了，单位预算用的那个一般的政府一般的那个行政单位啊，他用的记账方式叫做普通基金。普通基金就是比较普通的记账方法啊，那种就是一般的单位预算大概都是用普通基金的方式。另外那个我称之为小，哎呦，讲到小三没声音了，那种叫做特种基金，因为它的记账方式比较不一样，所以叫特种嘛，特种，就特别啦，特别，反正用特别的记账方式就对了。那这种特种基金主要是什么？其实就是附属单位预算那些机构，也就是主要都是国营事业。当然那个时候只简单的讲说是国营事业，其实这个特种哈，分了好几种啊，不是只有国营事业。那国营事业只是特种里面的，叫做它有营业啦，有营业的叫做营业基金，就是它有以营业为赚钱，所以赚钱为目的好像也怪怪的，它很多都是按照公司法去设的啦，那种叫做营业基金啊，那种不是按公司法设的，像这种不是用营业用的，叫做作业基金，像就这边写的全民健保这个叫做作业基金，那我们大致上只要有这个观念就行。我再重复一下这个概念是这样，预算总预算大概是分成这个两大类型的政府机构要编预算，一种是一般的政务机关，一般的机关叫做单位预算，另外一块就叫做附属单位预算，主要都是一些国营事业为主啦，大概预算是分两大区块。然后呢，一般的政府机关它编预算，单位预算用的会计记账方法叫做普通基金。那其他的附属单位预算大概它用的方法，会计方法就叫做特种基金。然后其实里面还分了有营业的，还有作业，这是比较就是非营业的。大致上的观念是这样，其实如果能够有这样的概念就够了，不然搞不清楚，我很难理解什么叫做以定用途而以收入或尚未收入之现金或其他财产，这个是我们的法条上就这样定，然后不太容易懂他到底在讲什么。不过实际上就是跟我讲了刚刚的那种解释方式差不多，经费，它其实这个经费是为了要对应刚才基金，基金是收入了，刚法律上讲的叫收入，那这个经费收跟支，有收入就有支出，那这种经费你如果是属于经常门的，大概就叫做税定经费，因为它都大概都是一个会计年度为限，就税定经费。那一种是说像那种公共建设都很多年嘛，可能立法院那边就已经立法就通过了，你就是可以分很多年支出的，这种叫做继续经费。另外一种叫做法定，什么叫法定？就是说有立了特别的法律来规定这个收入要到这个支出的啊，这个叫做法定经费。这跟预算又不太一样，
法定经费应该通常都不在这个总预算里面，它是特别法定出来的。税入税出这个都提过了。政府预算一个会计年度办理一次，那我们目前的会计年度是从1月1号到12月31号，过去曾经有从那个7月1号开始的，那个叫七月制。七月制就是说会计年度是从7月1号开始，然后到第二年的6月30号为止，那个是过去的用法。现在都是从1月1号到12月31号，历年制。预备金，刚才讲所有的东西，大概政府所有的收入支出大概都要这个编在预算里面。那问题是，是不是经常会有人算不如天算的？哦，那个计划赶不上变化，对吧？那这种不时之需的时候该怎么办？在预算里面，在财政收支里面，今天会讲到三种方式来应付这种不时之需或者是计划赶不上变化的这种情况，有三种。第一种叫做预备金。那预备金是谁要编？它是要编在这个预算里面，总预算里面的，它就是在单位预算里面就编进去预备金，然后它有个限制，不得超过经常支出总额的1%。这个数字大家记一下，好，这个数额不得超过经常支出总额的1%，这是预备金，第一预备金。那第二预备金，它是编在总预算里面。好了，这边又有一个麻烦了，第一跟第二其实。总预算就是由各个单位预算把它加总起来叫做总预算。那其实这两第一预备金跟第二预备金实际上的区别是这样，比如说各个地方政府它可以去编单位预算里面的那个主一级机构，它都可以去编单位预算，可是到行政院的时候，他在他的总预算里面才能编第二预备金。那第一预备金是编在各个政府机关里面啊，比如说那个什么国防部啊，什么内政部啊，个别去编，那个叫做第一预备金。那第二预备金是行政院编的，是汇总式的，不是分散式的。第一预备金这种是分散到各个单位去编的，第二预备金是总的，是在行政院汇总，他自己在编一个第二预备金。然后这种预备金，如果你支出的时候超过5000万，那要先送立法院备查。这个地方就是所谓的经立法院备查，就是说他可以备而不查，也可以查了老半天都不准，好，所以你超过5000万就会比较麻烦，就可能要先去拜托立法委员，啊，这个高抬贵手，让他可以顺利的支出，那不然就是不要超过5000万，啊，所以这个预备金的用法是这样，这是用法还有一个动支预备金的时机。不只是刚才那5000万是上这个一个限制，但是，真正法律上的规定哈，什么时候可以动用这个预备金？看一下哦，第一预备金只要有经费不足就可以用了，经费不足，然后上级主管机关核定就可以用第一预备金，所以这个预备金是很好用的，很容易就可以自用，因为不用经过立法院的，也不用依照什么法了，不用，只要你觉得经费不够，然后你的上级 OK， 那就可以用。好，这是第一预备金。那这个
第二预备金，行政院的第二预备金什么时候可以用？原列经费不敷，原列计划增加业务量，临时需要。基本上简单一句话，什么时候可以用预备金？就是你发觉钱不够就可以用，所以它是最简单的使用方式了。预备金是最简单的这个应付这个不时之需的时候最好用的一个方式是预备金。这一页是我们的国营事业，这一页很有趣。那刚好现在是2:50，我们是不是休息10分钟？我们待会再回来，这个比较有趣一点。好，国营事业。各位同心好，各位休困。